盐水溪与嘉南大圳汇聚之后流入台湾海峡，在上方静静地看着这一切的就是四草大桥。这座桥是四草地区和安平互相往来道路，其重要性不言而喻。除了实质上的功能以外，这里也是很多人会来看风景的地方。站在桥上，清风徐徐吹着，天气好的时候可以看到远方群山连绵。每当夕阳西下，海面呈现出黄澄澄的色泽，和晚霞相互辉映，美丽的让人移不开目光。而夜晚的时候，看着远处点点灯火，四周一片宁静，疲惫的心灵也获得了喘息的空间。